水果是吧？哦，懂你的意思了。嗯，手怎么这样？宝宝告诉他我白天是干嘛的。宝宝告诉一下那个宝宝，我白天是干什么的？我手不好看，我手伸不直。我即使以后不卖鱼了，我的手永远都伸不直了，就这样子定型了。我已经很用力了，就是伸不直，弯的。他的手都比我直，你看我这个手都是弯的，他这个手还是直的。我咬，会，我手臂会麻，整个手臂到了冬天都会麻。我手很粗糙，对。鳗鱼手为什么会弯？因为我常年手都是握着刀子，这样子，所以我现在伸都伸不直。你看我的小指头，那直不了。金镯子车车里面有68块钱一个，这个金镯子怎么戴都不褪色啊，不褪色，戴1年都不会褪色。之前是折过的，那我跟他不一样，我干体力活干多了，泡的变形的。鳗鱼挣钱吗？以前还可以，现在不行。以前还可以，就10年前的顾客，10年前的顾客跟现在比啊，10年前可能每家每户过年腌鱼会腌8条、腌6条、腌10条，要么腌12条，基本上都是双数。腌4条的都很少，几乎都是8条、10条腌。现在每家就1条、2条。所以现在生意很难做的，因为现在人，第一个我们市场是那种批发市场，不是超市，年轻人喜欢到超市买东西，年龄大的人才会去市场，菜市场，你知道吧？我们市场是菜市场。第二个就是，现在别人都说少吃腌制品，要吃新鲜的，说腌制品不好，所以腌腊鱼腊肉的越来越少。然后再一个就是我压力比较大。入嘴就是辣，但是香。为啥不供超市里面？我们整个市场就是个批发市场。哪天放假？9号、11号吧。这个鸡爪吗？鸡爪它是干到27号。就是过年前的前3天，他就会放假。你们到时候最后一批就播最后一场，他28号就不发货了。29、30过年嘛，懂吗？27号最后一场，你们到时候一天你可以囤个3、5单，再买的话就是预售了啊。过年不休息，但是我卖鱼过年休息。有宝宝以前结过，以前喜欢男的，现在喜欢女生哈。而且吃的选的都比较多，牛肉，对，是的。他吃鱼，小孩子怕卡到，吃鱼的人越来越少，都不会吃鱼，很多人都怕卡到，取一个鱼刺几百块，划不来，有风险。硬吗？不硬。这个很好吃，我不优秀，我就是个普通人，我没有天赋，我只能重复，我365天没有休息过。你们现在打开你们的关注列表，你看一下哪个主播，你们关注列表里面的主播有没有一个主播是365天不休息的？看一下有没有，好有意思啊！外面糯的，里面脆的啊，在里面喝一口啊。过年也在。